咱来看中华一个溪湖种高丽菜农民，因透早呢赶紧来看芒啊，是为着讲，因为这高丽菜搁在2礼拜时间就会当收成咯。烦恼讲，因这风台一个乱落到地，心血全部乌有去。另外，进前开辟风台来的时阵，已经影响到中华办当地的生长。即阵当咧抽水果一粒风台来，农民是真无奈。中华溪湖这区高丽菜田，搁2礼拜左右地当采收咯，但是无奈拄到3道2风台，农民也赶紧来田呢，替高丽菜砍风雨的芒啊，抽水机嘛传好势，就惊风台大雨来，心血全拢乌有去。但是农民表示，即阵就连风雨的芒啊拢欠货。即个是讲风台来，是讲这2天雨较细，啊，想讲去买一个防护网保护者，甲参考，啊，搁去几啊间，就是卖到差不多啊，有大领的嘛有size唔对的，就是啊，猛砍嘛，就是多预防措施安尼伫的啦。农民表示，若无用网啊保护起来，风台来透风落雨，高丽菜叶唔耐和风吹甲打去，嘛会规粒烂去。另外，即阵当是中华离奇稻作要开始出水的时阵，人咧讲稻啊大多惊风台，若去扇着风，恐惊会变拍切。阮拄播落的时阵，迄阵啊落开始风台来，即马就是生了无好啊，佮拄着风雨，佮甲拍落，伊可能佮生了无好，就是阮会讲，伊的这水啊，就是会空心啦，嘿，内底就是无迄米。其实现在的应该说每个作物它都是怕台风的，那尤其像是叶菜类还有水稻的，刚刚我们所看到的，那都是现在正在被大出的时阵，那都是一个比较敏感的作物。拜四就是旧历9月初1，人讲9月台无人知，意思是旧历9月风台真歹预测，亲像3道2风台行的速度慢，路线也一直歹按算，靠天食青的农民只好提早做好防护措施，指望风台莫带来伤大灾害。记者杨淑晴，中华报道。